今天呢，我要去露营，我要跟我的高中朋友一起去新竹露营，他们是我高中社团的朋友。然后现在是快要11点，我朋友等一下会来接我，然后我们再一起开车到新竹。我已经超久没有跟他们一起出去玩了，而且这是我回台然后解除隔离之后第一次跟朋友见面，耶！我朋友现在已经到了，然后我订的早餐也到了，所以我现在要拿早餐，然后等我朋友来接。而且我们本来约在另外一条街，然后我就说哈，那这样好远哦，然后他就说好，那他到大门口来。我刚刚订的早餐我还帮他们买了，想说下楼拿了早餐然后等我朋友来。没出下车。哎，我录下来了。都没有看到。因为他要换换光。宝宝。我们现在已经到。你刚没有说我不能讲话啊。我们现在已经到新竹了，然后刚到盼盼家拿东西，现在要先去吃午餐，吃完午餐后再去露营区 check in， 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麦当劳吗？没错。好。麦当劳。要多详细啊？对啊，就是 YouTuber 必备啊。哦，是露营啊。哎，你讲还有脏话，这样我要消音。对啊，你看人家在拍影片。真的、啊，你刚刚讲了几个脏话？我一直喷三字经，两个吧。你不要打零点的。可能的。然后台湾超级热的，我真的一个疯狂大爆汗，就算在那个汽车里面开冷气还是超级热。向右转。可是林子浩不想要吃麦当劳怎么办？我们还哦，他毛都最多。我拍下来了。我们来吃麦当劳，很无趣的午餐。我们现在在 Costco， 然后我们要先买一些食材，然后这样子晚上到那个营区那里才可以，就是自己煮东西。来，快点再吃。这是煎东西。我还想要调味料，是我调。买床吧，这么可。好啊，好啊，买啊。反正赚钱呢，跟女朋友一样啊，用完就换掉。在录音，对，我录下来了。你的每一个狂妄的发言，我都录下来了。然后这段要标你女朋友。没事，你不会剪。多买点熟的。一整只好吃。好吃多香啊！我们要先卸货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营区了，然后他开车上来的时候，那个路超级小条，然后又超陡。我们本来预计3点 check in 就要到，结果我们4点才出发，所以现在几点了？4点半我才，现在快5点了。然后我们要开始煮晚餐了。然后我们在等那个老板娘带我们去我们的营。啊！来不及，我拍完了。你很漂亮啊。敷衍。真的啦。你敢敷衍？现在戴口罩链。你要帮我开吗？我是说。它是认真的一个床，然后是两个双人床，然后还有灯，拜拜，还有冷气耶，好高级哦。我买，不行，没有没有，不行。Hello，
已经用掉了。我怎么觉得他没有？我怎么觉得他没有对到焦？我没有在录吗？我会脏，我多脏。不用啦，我现在在做饭，没有问我们。我吃螺蛳，它上面是硬的吗？它螺蛳硬的，我有开瓶器。哎，你们在吃什么？我刀刀没事，我错怪他。你现在在备料吗？对啊，我错怪他了。啊，我很疼。你小心，小心，好恐怖！你好有架势哦。赚钱比较贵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你看，他二十个。我到了。他在努力的做菜，在旁边。我刚刚剥了三颗蒜头，你要帮我把那个洗一下。我有剥啊，我还搬桌子，我还收盐。对，他有在录吗？有，录在他的脸啊。你要你会用吗？你就拿起来没？哎，不这样我看不到。那你就录没？他会跟你讲啊。那边不知道，好可爱哦。啊，美酒，冲刺美酒。还有很多毛豆。嗯，那你刚放下你就闻到了？有啊，香啊！哇，好香啊！那个奶香滋儿一下就跑上来了，滋儿一下就上来了。快倒！最左边那个饼板子，人不敢吃蒜吗？我不会喝高粱。有人不敢吃大蒜吗？好香哦，你老布嘞！那个蒜泥厉害吗？之前做，我刚刚在吃的时候前讲蒜泥狠，然后没有人理我。蒜泥狠，希望大家等一下吃东西的时候都可以去，是慢慢的，不要抢。酱瓶，好滑好嫩，好滑好嫩，好滑好嫩。很饿啊，真的很好吃。怎么很饿？就是味道很够，但是不会太重。喝酒，真的，以为他那个奶油加下去其实会很油，但是他其实加的恰到好处，而且在煮的同时还可以让我们闻到那个奶香的味道。不好意思，现在是在录爱玩客吗？没有没有。那你要对镜头，你有对镜头讲？有啊。有啦有啦，而且他弄超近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害羞，刚有害羞一下。你是大传社，怎么可以对镜头恐惧呢？好，直接开脱衣服好不好？你录进来，我直接全裸你。黄标警告。真是的。哦，稍微。我跟你们讲，我妈来看我 B 展，她带什么给我吗？盐。她带口香糖跟那个芳香喷雾，他说我知道你会抽烟，但少抽一点，那你不要抽到其他人。哦，谢谢你好吗？你要介绍你的第二道菜吗？洋葱炒牛肉。不要抽到其他人，对哦。那拿着，然后抱我一下，拿着。洋葱炒牛肉，特色是洋葱炒牛肉。这些画面你都会剪进去吗？没有啊，会筛选啊。哎、欸，你是大传社问我这种问题？不是啊，我说我们录的，我说我们录的，你别用，我们录的，等一下就默默在帐篷里面默默删了。快吃！好吃吗？好吃！你根本他妈还放进去，还没开始咬，在那喊好吃。我在中和，直接到家。我说：“哎、欸，安怎么到了？”他说：“没关系啊，你要跟我聊天嘛，没有关系。”哇，好厉害！哇，会加热，哇，会加热。我也在加热。我们根本是厨神，没有没有，他是厨仙。我们是厨神，没有在抖，赶紧！我没有在抖啊！他掉出来，再一次啦！是不是证明一次老师？不可以再骂脏话了！我这样剪很辛苦，你就帮我消音一下。哎呦！没有在抖啊！欸、很严重，不是真的很严重。你也，你要不要用左手扶一下右手？就这样I'm down bad. I get sad. 140 on a dash.
拜二的11点，然后我们已经就是退房，要准备下山了。这里真的超级无敌热到不行，整个人要蒸发的程度。然后我们现在要下山，先去 Seven 吹冷气，然后再找一间早午餐吃。Backyard of your old farm in the summer. Stayed there for 3 weeks where we learned to love each other. Wrote you a letter, sent a message to the that day. Skipped to the present, haven't been so happy ever.In your room, working on my first record.